大坑，其实有好多大坑，我现在每列的一个顶都是一个大坑，都是一个大坑 ，OK， 都是一个大坑。第二个大坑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去 identify 台湾相关法案，就是你们刚刚看到那个 Airtable， 我们都还是非常依赖人力去做，但是志工就是这个样子，志工他今天来帮三个月，他可能就跑走了，所以很难有约束力。那我们希望如果 NLP 是不是可以来帮忙，就是说，不一定需不需要用到 NLP 不晓得啦，但是可能有一些比较聪明的方法，可以自动的 identify 出台湾相关法案。譬如说你 GovTrack， 你可以 subscribe 一个关键字或是一个什么，然后你可以每天收到 update， 那这个东西你是不是可以从这边去 mining 一些东西出来说，知道说有一个台湾的新的法案被提出来之类的，或者是说我们这个东西也可以用来做，像 Jerry 最近也想要做就是那叫做什么 record， conventional record 其实也是很里面也是很多很多有用的资讯，譬如说我们因为你要大家我跟大家补充一下背景资讯，如果你要做 voting 的资料，就是说 yes or no 的话，对台湾相关法案的其实意义不大，因为台湾相关法案通常都是包裹表决，要不就是全过，要不就是不通过，所以真的有意义的不是投票记录，真的有意义的是在 congressional record 里面他们所记载每一天，有点像我们的立法院公报这样，里面记载的才是每一个议员他们的意向，就是 对每一个法案他的表态跟他的意向，它是一个动态的，它是一个动态的构成。对，这我可以稍微讲一下，就是说香菇刚刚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台湾相关的法案啊，他们不会，通常是比较有争议性的，他才会说哦，那我们要继续，就是说我们要就是投票表决，我们要举手表决，或是我们要用就是直接用喊的去这样表决，就是要那个 yea 跟 nay， 然后他们就会这样子，你就会看到同意或不同意。可是台湾相关法案，就像我们说，其实现在都是 bipartisan， 就是它几乎都没有什么特别争议，因为你看那个内容，你说支持台湾参与国际，有人要反对嘛？这种东西就不太可能去反对它。所以对于我们，像譬如说现在哦，台北法还没有过嘛，然后台湾保证法也是嘛。那对于这些法案来说，其实关键的点是在于它什么时候会被放到 floor， 它什么时候会被排成进去全院表决，或是被委员会排成去表决。所以呢，通常如果只要它被排了，那我们大概就知道 ，OK， 这应该会过了。因为通常就台湾相关法案大概都是这样子的性质，都通常都是无异议通过。对，所以刚刚香菇就会讲到说，所以其实什么 congressional record 还蛮重要的，是因为它就是有点像我们的公，它其实就是公报，那它就会告诉你说，哦，下周我们预计要放哪些，要审哪些法案，那你就可以有一个预告的感觉，对啊，然后上面其实有时候Congressional Record 它也会有一些议员的发言，那就是譬如说当天的，譬如说当天今天审了哪些法案，然后一些议员讲哪些东西，它有时候会有一些 highlight 在里面。所以你其实如果你可以有办法去 parse 这个 Congressional Record 的话，其实你也可以某种程度上去收集一些议员对某些议题上面的态度跟资料。对，所以 NLP 大概就是这一块，这是个大坑啊。然后第三个大坑就是 Co Editing， 那 Co Editing 就是这个我们之前也跟其实我们之前原本就在 idea， 然后也跟唐凤讨论蛮久，然后这东西就会譬如说大家一起来做翻译，譬如说法案全文翻译，然后一起做 tagging， 然后一起做 summarization。 你们刚刚看到法案的 summary， 其实是我们直接从国会的网站去把那个法案的 summary 给贴过来，但是其实那个意义不大，我们一直很想要把那个东西拿掉，因为那个东西其实是整个法案的 summary。 但是你知道台湾相关法案，因为我们有几个relevance， 我可以稍微讲一下，我们去怎么样去做分级，我们大概就是分三级。那分三级的话，最重要的三颗星就是整个法案就是跟台湾相关的，像台湾旅行法这种、台湾保证法，那这种机会很少。那两星的就是说，它可能里面有整段话提到台湾；那一星的可能是整个法案里面只有一句话提到台湾，那可能是完全不相关，就是他就只是为了提，他就只是顺口提到，比如说他现在讲东南亚国家顺口提到的这种，所以在这种两颗星或是一颗星的法案，你去贴那个 summary 没有意思，因为你应该比较有意义的是去让使用者去读了之后，然后去做出 summary， 为什么这个法案跟台湾有关系？你要去写出来为什么跟他有关系？那这东西完全需要靠人，或是说大家就是 co-working 的环境去generate 出来这样的 content。 那这个东西就是需要 user login 这些东西，
那 user login 啊 ，user profile management 这些东西，这也是一个大坑。那这之前大顺有做一点点，然后就没有，后来就没有继续。其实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那将来其实不是将来啦，就是现在我们已经开始，你们有玩那个小游戏嘛？就是我们现在我开始在做用一些缺乏，因为这纯粹是我自己个人兴趣，就是私欲，因为我自己是缺乏的那个工程师的。所以我对 Buzz 的 platform 的那个 application 还蛮有兴趣的，就是对，就是纯粹就是看像这 Buzz 的 platform 啊，然后可以怎么去应用。像我们现在就是把它做成小游戏嘛，对，其实还有很多应用啊，这只是刚开始而已。那 Buzz platform 它提供蛮多功能的，那其实可以做很多那种内容的整合。那 OK， 呀、yeah, ，这就是我大概我这个部分的分享。然后接下来你要讲。大顺，我们唯一在台湾的工程师。哎、欸，哦，你要去，你有加入我们的 meeting， 然后你再，然后你去，看你去，我妈怎么样？大顺虽然是我们在台湾唯一的工程师啊，但是他这进来他都一直去挖。他的人去做解的东西，哎、欸，听得到吗？嗯，好，那这是我们或是我第一次被骗来参加这个专案的画面。然后那时候是Joey 跟我是大学同学啊，那他反正也有就。突然跟我说他要回台湾了，然后我也不知道他要干嘛，然后他就跟我提到他申请那个居民毕业奖助金的专案，然后那时候距离好像那个申请截止还是结果出来还有一个月吧，那后来就很幸运的有得到这个补助，那就去刚好是黑客松居民毕业的5周年，在那个空总的地方，那他在那边分享，然后那也是我第一次就是接触居民毕业啊。那原本以为 GDB 就是蛮 geek 嘛，或是比较闷一点，我不知道。但后来发现其实是蛮开放的，然后也非常的 friendly， 然后也会比爱心这样子。对，哎、欸，有这一张，我都不知道。对，这对啊，这张好像应该就是2017年的时候，对啊。对对对。对，那时候我们都还有胶原蛋白的时候，下一张。下一张是 Jerry， 他就后来说要回台湾，但也没多久就回去美国。然后他原本说还会回来帮忙分享，就是最后的那个那个叫什么，反正就是我们有一个 final， 就是当时 GDB 有点像是他们 midterm 跟 final， 就是他们会有设一些 milestone， 就是这个阶段你要做到多少的 feature， 然后到最后 final 就是总检验啊，就是要看你所有的东西。对，对，就有点类似。然后那时候我就不在。那时候就是有个 KPI， 然后要参加 GDB 的一个活动，然后要跟会有些媒体来，然后要分享现在奖助金专案的进度这样子。然后我原本以为他应该是会出现，然后那时候好像他3天前告诉我他没办法出现，然后就丢了一个简报给我，然后反正我就帮忙上去分享一下。然后那时候蛮振奋人心的是那个我记得是台湾旅游法嘛，然后那时候就是刚台湾旅行法，对，台湾旅行法刚好就在分享的那一天的早上，就是得到那个新闻说通过了这样。好，然后就是那时候其实蛮多人参加的，然后就想说撑过去了这样子。然后后来就是今年就有再去台南，然后就帮忙宣传一下这次那个美国国会台湾分支站的专案。那目前就是在台湾除了我还有刚刚提到一个成员，那还希望有更多人能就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加入我们这样子。那还给 Jerry。OK， 好、啊，其实好像时间我不知道 Base 他们的场地的时间是怎么样。
对啊，然后对啊，刚刚大顺有提到说他台南的那个台南的松他有去嘛，结果呢那个时候刚好在选前，就他去了之后讲完之后，他就抓recruit到了一些人，然后就他就全部把这些人带去做那个选前大补贴了，就说哎，不是要帮忙万圣诞做网站嘛，然后全部的人跑去做选前大补贴，这也不错，但是至少很棒很棒。我觉得非常有用，因为我自己也有在，就是选前的时候真的用这个网站，然后跟我家人说，哎，你要看一下我们这一区的那个立委候选人他的证件是什么这样，对。然后最后，嗯，在我们会有时间做 Q&A 吗？有，可是我们昨天有讲到一部分，就是你要不要讲一下？我知道，我有看到，就是我那个我可以稍微讲一下，但是我怕会不会讲完一点时间了。喂 ，Hello。OK， 时间还 OK， 所以你可以再讲一下选举的事情。应该还 OK， 好。好，怕下面的人会不会觉得听了，就是刚听完这么大一场，突然觉得有点那个。其实最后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也是接下来我们会发的一篇文章啦。其实就是这一阵子我们这一次选举嘛，这次选举结束之后，我们自己观察到了一些心得。那其实我们观察主要是观察到，就是我们都知道这次选举非常重要，然后其实因为都是。好，参加的外媒就是包括，就是不一定是媒体啦，他可能是一些智库啊，一些学校啊，一些学校单位，他们都来台湾，然后来观选，所以可见这一次选举的重要程度。那其实这几天如果大家有看一些新闻，或是如果通常我就看 Twitter， 因为其实我都有 follow 他们 Twitter， 那他们来台湾，其实他们就分享非常多他们看到的东西，然后这个。我觉得还蛮有趣，有些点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就是我们平常自己在台湾并不会觉得说这有什么特别的，可是在他们眼中看来这就是一个非常具有台湾特色的民主。譬如说其中一个是他们觉得就大部分每个人真的是这次来之后他们都觉得非常的惊艳，就觉得台湾的民主真的就是非常的就是蓬勃，然后非常的草根，然后非常的具有人味。怎么说呢，譬如说我们会有拜票这件事情。那你知道，在美国，其实除非是你几乎不会看到，像台湾这样子上街扫街去市场，或是站在路口，或是还有什么追垃圾车，就是你会看到这样子的拜票的方式。然后呢，对，那除非你在一些比较，比如说摇摆州啊，比较关键的州，你才会看到可能会他们办一些很大的那种 rally， 就是譬如说你刚刚在电视上看到川普会在一个很大的那种 stadium， 然后开始讲话，那都是，但那真的就比较少，它并不会在每个地方发生。可是他们来台湾的时候，就会发现，不管你今天是比较乡村的，不管你是比较都市的选区，通常你都会看到候选人，就是会，你知道会去握每一双手，然后跟他说：“哦，拜托你支持我。”那他们觉得这件事情还蛮令人感动的，就是这个就是很有人味、非常草根的这件事情。然后，对啊，然后还有什么？还有譬如说看开票，开票其实这其实意外的，这个居然是一个官选的一个重点。嗯，他们不会来开票。对，这一次其实有些团体是不一定是第一次来，他们很多来很多次的。譬如说我在这边的我在 Houston 嘛，然后我们 Houston 有个大学就是 St. Thomas University， 然后他们其实算是美国少数大学有那个 Taiwan Study Program， 其实不只是有蛮多间学校都有，但是没有很多。然后他们几乎每年都会准备观选团，然后他们自己在学校也都会开那个台美关系的研讨会，然后我都会每年去参加。对，所以。有些是蛮有经验的，可能我猜应该是大家都会觉得自己已经有经验了，就会口耳相传说，哎，你要去看开票，因为美国是没有唱票这件事情，就你投完票就投完票了，然后就走了。可是他们来台湾就发现你会开票，你会唱票，你就会一张一张的票拿出来，然后给大家看，然后你会念，然后别人会附送，然后你会画上那个机票板，然后这件事情他们就觉得，怎么觉得这件事情民主感觉好像很抽象的概念？可是你现在看它就是这样子一张一张在你前发生，就是那个东西是很实在的感觉，而且就是很小心翼翼，感觉大家都是你知道，甚至很多人会投完票之后留下来，就在投票站就是看开票，然后可能会用手机直播，然后可能会即时报票。他觉得台湾人就是真的很重视选举，就是
我们是用，所以他们其实有一个人他就说了嘛，就是用生命在守护民主，就是觉得我们用善用我们的科技，然后我们对这件事情也非常的用心，就是我们就是很谨慎，就怕会有人做票会被影响到这样子，所以他们觉得这件事情还蛮令人感动的，对啊，然后在这一次他们另外一个观察到的重点就是，譬如说，其实通常我们每次看一个选举，一个民主国家办选举，其实你要知道能够选举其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就是全国性选举，在很多国家他们甚至就是办不了这样子的选举，譬如说左岸他们就是没有办法做，那件事情都无法做到这样子，对啊，那甚至那他们发现其实这一次选举结果出来之后，双方的人马其实在第一时间，譬如说韩国瑜他的败选感言，很多人就觉得这可能是他有史以来讲过就是最好的一次那个 public speech。我之后要团结，那蔡英文同时也是一样嘛，他就说不管哪一个政党赢都是民主，对不对？然后所有的台湾人都是家人，那这件事情也是让他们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一个民主的成熟度在哪里，从这边就可以看出来。因为结束之后，你知道很多国家他一选完，他就是可能会有，可能会。你知道，就是他不是这么的平静的，他可能就是政权就会有一些危机，可能就会有人打架之类的。对，那其实台湾这方面其实处理得非常好，所以这对他们来说，这都是一个要讲是美丽的风景嘛，也不是，就是这是一个他们觉得台湾的影响，就是台湾的民主在台湾真的是落地生根，然后是非常就是非常草根的这件事情，然后包含就是。其实选举完之后，我们还有卸票这件事情。那有人一卸票就是卸了可能一个礼拜，然后有人甚至台北市还有人要就是要开演唱会，对不对？就是很多种，他们就觉得说你真的是台湾就是把民主发挥到极致，选举啊这件事情真是做到极致。然后在美国其实投票率非常低，这几年总统大选投票率都只有50%几，然后尤其是年轻人其实真的就是你。就在这不管的地方，美国更是这样子。美国年轻人很会在网上抱怨，然后来骂川普或是骂民主党的人，看是哪一派。但是呢，他们就是不投票，就真的就不投票，那真的也没有办法，就投票率很低。那至少台湾这几年在这个现象其实改变了非常多。那这也对他们来说都是一些很值得学习的重点。那我觉得其实对观测站来说，我们观察除了。刚刚这是他们的想法，那我们观测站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我们看到是新一代的这些亚洲的学者、这些记者、这些所谓的中国通，在美国他们会就是说叫中国通，他们正在成型当中。譬如说我们之前知道布瑞泽或是香格莱，他们其实算是比较年纪稍长的一辈的。那他们，所以我刚刚为什么会以布瑞泽他比较熟，为他们会说他轻重，但其实真的在美国，如果以美国观点来看的话，他其实真的不是，他就真的是比较保守派。那一辈的中国学者，他们长成的那个环境，他们看到的中国是什么样的中国？是脱贫的中国，是改革开放的中国，对不对？是当初他们 promise 会和平崛起的中国，但现在当然是不一样。所以他们看到的东西景象跟现在是很不同的，但也是当时的文化。当时的时空背景形塑了他们这些，为什么他们当时可能自由派的那些学者，他们会一直要积极的 promote 这个 engagement policy， 就是说我们就多多跟中国交往，就是我们多跟他做生意，当这样我们可以为他带来改变，那总有一天中国就会走向世界。他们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现在看起来就是不切实际，他们当然就很失望。可是当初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想法？的确是因为那样子的中国，让他们有这样的想法。那我们看到的是什么？这一次来的这么多人，200多人，这些外国的学者媒体，他们是什么？他们见证到的中国是什么？是集权扩张的中国，是在新疆建集中营，然后迫害西藏人，
然后香港的事件我们也看到了，然后对台湾我们附和的中国，在南海制造争端的中国，那他们看到的东西就是完全不一样的。那这一群人，他们就会是下一代非常重要。他们如果今天真的有机会进到了能够发挥影响力的位置，那他们就是形塑下一个世代的，譬如说国际政策，或是美国政策对中国的政策。而这些人，他们今天就在这里跟着我们一起看这些选举，然后见证台湾的民主这件事情。所以我们要知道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这件事情。完成这样子这么选举，然后可以完成这么了不起的事情，让这些人惊艳，其实这都是我们未来在国际外交上面的资产。所以我觉得这个那最对啊，就是我们在看到这个时候，我们会特别注意这一点，然后我们也觉得很感动。因为你知道过去中国在他们过去几年就花了就大撒币嘛，做大外宣嘛，然后孔子学院，我们大家知道孔子学院，然后做了很多的宣传，他可能赞助很多的智库去做很多的 program， 然后赞助很多学校去做很多的 project， 很多的计划，然后就是无非就是要宣扬他自己的那一套思想结构，那一套所谓的一中原则。那他们花了这么多钱，结果今天台湾就仅仅是靠着大家出门投票这件事情，我们就做到了，就是我们就向全世界，我就是我们要当成我们没有当中国人，我们也不接受一国两制，就完全就是 eradicate 他们之前所做的努力，他们之前花了这么多钱做那么多事情，然后呢，结果我们就一次投票，全世界都知道了。所以这其实是 CP 值非常高的事情，所以大家会觉得说，哦，民主可能真的没什么，可是这个其实真的是威力强大的武器，对啊，你像他们真的花这样多，他们真的在美国政府花了非常多钱，所以今天有人说要买，哦，像最近德莱伊，他又变了后上升这样子，今天，那就是说要买智库，如果真的可以，我觉得智库真的是面，我觉得，我要怎么讲呢？就是说，智库第一个，他可能会接受方顶，可是他接受方顶，他不一定就是会按照你要的方式去写他的东西，所以其实智库不是这么容易被买。但货币其实有，我们在这几年看到是，如果你说要真要买智库，民进党真的是买不了智库啦，就是他那个钱真的是完全有点不够，那真的是太小钱了，你就太小看中国的威力。如果要买的话，那也应该是中国他们的影响，他们真的是花了非常多钱在学校、在制度上面，还有媒体上面。媒体大家应该都没有意见嘛，在美国也是这样子，对啊，他们的影响力更大。所以我觉得最后要讲什么，就是一些努力的话，我觉得大家真的是要对自己要有信心，然后对民主价值要有信心。国会也是一样，很多人说国会议员为什么要去台湾，他们是不是就拿了什么好处？如果今天大傻逼有用，我们看到的美国国会就不会是现在这样这么精彩的国会，就是非常简单啊。如果你花钱有用的话，他们有的是钱啊，那他们这些国会议员早就应该要被收买光光的才对，对不对？就是美国各州哪一州都要跟中国做生意，都要跟中国做生意啊，这么大啊，为什么我看到的国会是这样子？是而且是部分党派支持台湾。就是因为这些美国国会议员，他们还是所有政治人物，虽然是政治人物，可是他们还是有一些基本的信仰跟价值存在的。对，所以差不多是这样子，就是一些心得分享啊。对啊，那不知道现在可能可以有些时间可以开放大家问的问题，不知道大家有什么问题啊，或是有些对观测站的建议啊，都可以发问。好，所以有人想问问题吗？那么他问问题的时候，因为有连线的关系，所以要讲慢一点。然后请先说你是谁，谢谢。观测站的，好，我是 Chris， 然后我是台湾 news 的记者。然后我这边简单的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因为刚提到，因为我有去过 Congress 的看那些法案的。它有很多 summary action 嘛，所以我想说，如果今天这个法案像刚才讲都是打包起来一起表决的，但是我们如果要知道民主党跟共和党哪一个
这两个党哪一个他们的议员对台湾相关的法案有比较多支持的话，如果没有办法从结果来看的话，我们是只能从比如说 co-sponsor 的人数来看嘛，或者是真的要就是 go through 那些法案的 record 才能知道这些议员对台湾的支持哪一个党派是比较多的这样子。对，这是第一个问题。然后第二个问题说，另外是我自己比较好奇是说，在美国这些台湾法案，它的推行是，台湾在美国的办事处会，每年定期的更新或是游说吗？还是就是像，还是就是像我们这些义工等等，他们会自己去找各台湾在美国，台湾在美国人或是台湾的第二代在美国，他们自己去游说，然后把法案写好，然后直接递给那些众议员说，你就帮我推这样。对，这、就是我另外好奇的点。对。OK， 好，这两个我刚好都可以回答一下。其实也刚刚那个包裹有点算不是很正确啦，其实也没有到包裹啦，它就是跟一般的法案一样走程序。那你说要怎么去判断民主党或是共和党比较支持？当然，一切第一个就是他到底是不是 sponsor 就是提案人 ，co-sponsor 就是联署人。那提案人只会有一个人。但是有时候你会看到说，哦，这个法案是由某几位，可能四位，可能三位共同推出。那好，比如说假设四位好了，四位共同提案，但是其实只会把一个人放在提案人，那另外三位就会放在 co-sponsor。但是他们会那个，你如果去国会帮我们看的话，他们那个时间，他们都会记录那个时间什么时候提出跟，如果你当时时间是一起的话，代表他们就是共同提出。然后呢，最近也发现，这真的是一个趋势，我们都有在做分析，就是台湾相关的法案，它在提出的时候的共同提案人，就是 co-sponsor 跟 sponsor， 就是把它加在一起，就是第一时间一起提出的那些人，都一定是民主党跟共和党各半，几乎都是这样子，所以他其实是故意安排好的。那他告诉你什么讯息，代表告诉你这件事情，就是台湾的法案是跨党派的，所以不是说特别谁支持这样子。那通常这样的法案就是释出的讯息会比较好，然后得到的支持通常也会比较好。那的确提出来之后，后续到底各个党派谁的 co-sponsor 联署人比较多，那当然就真的就是像你刚刚讲，这是一个可以观察的点，到底哪一派就是民主党、共和党谁比较支持台湾。那有时候也是挑议题啦，对啊，譬如说，如果民主党通常比较不喜欢贸易协定嘛，所以呢，就因为他觉得伤害本地劳工的那个的福祉，所以通常这一类东西，他们可能就比较不就比较不会那么多联署。那这几年来，其实美国的政治学研究也都有在做一件事情，就是除了你刚刚看那之外，你也会看推特真的已经是现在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所以像我们也都会去定期的去看说，像我们之前也发很多譬如说香港事件发生以来，多少的民主党议员、共和党议员他们在推特上面提到这件事情，或是像这次台湾总统选举，那哪一些议员他在推特上面提到这件事情，这其实也都是一个指标。因为美国国会是这样子，美国国会每一个国会议员他都有一个 official 的推特账号，所以说大家都是因为川普推的，他也上面推的，所以大家都跟着申请，不是美国国会的议员，他们都有一个自己的 official， 他们会有一个自己个人的，可是他因为有个 official Twitter account， 所以这个在美国国会算是就是基本基础的东西，就是他们的发声平台。所以为什么 Twitter 也可以当成是一个指标，是因为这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发声的平台。所以大概可以从这几个指标去看。然后第二个问题说，这些法案到底是怎么样被提出来的？对，像譬如说，如果大家还不知道FAFA的话，它是叫做台湾公共事务协会，然后在美国，它其实已经有三十几年的历史，基本上就是一群台美人成立的一个民间组织。那长期以来，它就在做国会游说。那好，那到底是这个法案是怎么被提出的？有时候是FAFA提的，就是他们会去游说嘛。那有时候可能是收集一些台美人的意见啊。他们就譬如说就是去 promote 这个东西，那有时候可能是就是现在在美国你要提一个法案，一般的公民你也可以自己提，就是 draft， 就是你
提出一个基本的法案的起草版本，然后你就可以跟，其实在美国游说都是这样子，就是如果你真的很想要这个东西过的话，通常就自己先起草一个版本，然后就一直去国会的议员办公室跟他游说，看哪一个人愿意帮你把这个东西就是在国会提出来，那当然他们可能会做一些修改。对，那爸爸有时候是走这样子的模式，然后这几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在文章里面一直强调，就是官民合作。我们在美国有驻美国的办事处嘛，那他们有他们自己的 agenda， 就是当然就是外交部上面交派下来，他们今年想要努力推广的东西。那有时候就是大家互相帮忙合作，因为这两个，这真的是蛮重要的。因为两个人的立场不一样，我自己也跟美国美办他们的很多人聊天过，其实他们真的也蛮辛苦的。然后美办，我们驻美办事处在 DC， 他叫 Tegro， 那他其实基本上就是名字叫 Tegro， 但是他其实就是大使馆。那他们的编制就有政治组跟国会组。那政治组的话是跑什么？跑国务院，那就是跟国务院的官员就是去见面去。那去讲事情啊，去沟通事情这样子，去沟通事情。那有时候大家会觉得说啊，怎么都没有做事，是因为真的是因为我们没有邦交的关系。所以有时候就算做了，他不能让你公开，就是甚至有时候你还要出来说没有没有没有，我们都没有见面，我们都没有讲话，你还要自己去否认这件事情。那其实有做啊，所以很多人觉得外交人员没有做事情，这个几乎不太可能，因为我们本来就已经。在国际上就是这么的弱势的，你怎么还不是参与这些？所以为什么当你看到美国，尤其是美国自己，他们在自己的推特上面，他们自己在自己的社群媒体，或他们公开发声明，把台湾跟美国的代表开会的东西啊，或者是行程啊这些东西揭露的时候，或是放上照片，或是放上合照的时候，这都算是一种突破，就是的原因就在这里，因为以前是都不行的。那这个时候如果可以，它就是一个突破。那这几年来，我们看到越来越多这样的迹象，所以这其实是一件好的事情。那这是政治组，那国会组的话，他们就真的是非常的强，就是他们就是每人就是，印象中政府现在应该有八个人，那他们就是每人分配，就是你们跑哪些议员，跑哪些议员，每个人都有自己要照顾的那个众议员跟参议员，对，那他们就会去跑。那可是为什么我刚刚说两个立场，就是像爸爸是民间团体，就立场不一样，是因为。他们去跑国会，对于国会来说，他们是foreign agent， 就是他是外国，就是你不是美国人啊，对不对？你是其实是台湾的官方代表嘛，对不对？所以那个跟所以他你讲的话，我可以参考，我可以听听看。可是 versus 就是如果你今天是像巴哈这样子，台美人，他们台美人就是美国人嘛，台湾一生而言。所以他们是你的选民，所以他那个分量不一样。当你的选区的选民过来跟你说，我们希望看到这个法案，就是我们对这个议题关注，我们觉得这件事情应该要注意一下，那个分量不一样，因为你是他的选民，所以他会听你的话，他听你的话，他重视你的声音。所以有时候其实是要互相合作，所以官民互相合作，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对，所以我们自己在美国，我们也都会常常的去拉越来越多人，就是一起去跑国会，对，对啊，去不一定要到国会山庄嘛，因为他们自己也会在各地区，比如说哦，你是 Houston 的议员，他这边就会有他的那个 office， 你就可以去他平常就会可以去他的 office 去跟他聊天啊、见面啊，然后也算是可以去做游说，让他知道台湾的议题的重要性，对。好，大概是这样。嗨，你好，谢谢你的分享。我叫泽金，我像之前在华府住10年，所以刚刚听你们在讲还蛮感动的，因为就真的看到台湾很多那边法案，我们那边国会组超辛苦。我是有三个短短的问题。第一个是刚刚香菇在讲说你们在，我不是工程师，对不起。但是我知道你们有在找工程师，那你们有找什么方法在宣传？我可以帮你带回去，或找去找其他工程师的朋友帮忙宣传的方法吗？蛮好奇的。然后第二个是，你刚刚有分享，就是说，是哪些国家的人啊，可能在用你们网站内容等等。
然后比较好奇的是，我不知道你们就是质量上面的分析说，说那些去看的人到底目的是什么？因为很好奇说，像现在不管是记者啊，还是只是平常有兴趣的人，还是研究生等等，因为像我以前在美国是念。就是念国际关系，我们就会自己去找原文，然后就在那个 Thomas and Thomas.gov 找的要死。那就当我因为我前年就回台湾，所以说当时的资料应该蛮不错。但是我在好奇，所以是哪些人在用你们那个平台？然后第三个问题是你刚刚讲到 FAPA， 那 FAPA 在美国是像在侨界是蛮殖民，是比较偏某个色彩的，所以我蛮好奇，就是说你。因为这个关系，然后你们也就是参加，我之前参加过FAPA，然后Formosa Foundation导之前，我也参加过Formosa Foundation的国会山庄游说，但他们都是比较偏某个方向的，所以我是好奇说，就是你们在做的时候有没有后面或者有不同的声音说，哦，你们是比较偏颇，虽然说你们平台看起来就是非常的中立，但是是不是有这样子的声音出来？或者我也蛮好奇，像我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不知道像国会他们应该他们会用你们的资料，或者会觉得说，哎，这事实上是一个很好宣传他们有在做事情的方法嘛，就蛮好奇的。谢谢。哎，所以是香菇要先回答吗？还是我可以稍微回答那个你刚刚说，就是譬如说我们会不会有特定的 agenda？ 那我不知道，因为现在FAPA他自己好，我真的也不能讲太，就是应该这样讲啊。我觉得你如果当你看这些议题的时候啊，这些议题本身其实都，我觉得都还蛮中性的。譬如说，其中一个大家应该都知道，其实现在的政府很想要推贸易。就是 FTA 或是 BTA bilateral 的 trade deal， 那这件事情我就觉得它就是不分党派的事情，就是不管你今天是什么颜色的党执政，这件事情因为已经真的被搁置很久了，我们那个 dialogue 已经有几年都没有开了，好几年都没有开了，那所以这件事情是我们都乐见的事情，对。那我自己觉得美国方面他们自己也会有一些分寸，就是说不见得你推了什么东西，我们有些东西是你可以看得出来，某一些 agenda 是一些比较所谓的台派，或是可能你要说绿营人士很想要推的东西，那可那些东西不见得你推它就会过，其实美国它自己有一些分寸，所以你就发现有些东西就是每年提，可是他们其实也没什么动作，你也看不到，所以他们这最后这本身的真的，其实我自己看起来都是当下，我觉得是蛮适宜的，而且也是比较没有争议，也没有特别 bias， 或是说特别偏好什么政党的那样子的东西被通过。所以，譬如说像通常你看到，你看你其实因为这件事情真的是敏感嘛，譬如说你真的过了一个什么大条的东西，像如果我讲的话，我觉得那个现在的台湾保证法如果过的话就会很大条嘛，因为它的内容其实就很蛮强的，对。那他们自己都会有些分寸，所以太 political 的东西其实美国有时候也会就放在那边，就是也会放置不理这样子，对。那通常你看到这几年过的都是交流类的，那交流类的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就是没有什么好说，就没有什么譬如说帮助台湾加入 WHO 或是就不会有人去反对，所以那他们自己通常看到这些东西他们也会觉得叫 OK， 对。所以但我目前真的不知道有没有其他除了FAPA之外的团体有在做这样子的事情，对啊。如果有其他不同的党派或是不同的声音，他们愿意在 DC 做这件事情，我觉得都是很好的事情，因为就是有各种不一样的声音，对啊，只是目前看到还是比较少，就是FAPA正式做的比较久，对。那我觉得他们也有在改变嘛，因为以前FAPA他们都是自己，他们都比较自己做，但是这几年看到他会跟官方合作，就是跟推广合作，然后也不见得是因为蔡英文执政之后才开始这样的合作，其实他们之前就已经。其实对外交人员来说，因为他们是政务官嘛，所以他们基本官
谁上台，都还是那一批人，都是那一群人。对，那他们其实做的事情就是一样，他们就是要替台湾争取福利。所以他们爆发之前，他们自己也有在思考说，其实既然这是一个我们官方的资源，那其实我们应该要善加利用。所以他们你可以看到，他们这几年来就是有密切的合作，我觉得这也是很好的方向。对，那。刚刚粉丝的问题我不知道，这是等让那个香菇回答，对啊。嗯，好，我快回答一下，就是，关于 recruiting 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我还蛮想在台湾放了一个 team， 那我想就找大顺好了，就是让他来做代理，对，就交给他了，就交给他，因为对，欢迎大家来找他，跟他联络，因为我平常人在 Seattle， 所以我没有办法很及时的帮忙。然后，关于平台，关于这个 tool 谁在用，这是一个好问题，因为这个 tool 也是刚建立起来而已。那我相信不会有人摸来摸去去查说这个法案怎么样，对，除非是有很 specific 的那个 intention， 通常不会有人这么做。所以说，我们接下来要做另外一块，又是一个大坑啊，这个我没有把它写上去，就是我们会想要跟文章做结合，这个东西一直没有做得很好，因为。这个脸书的平台限制实在太多，就是我们之后有在讨论说可能会把我们的 content 移到自己的平台上，就是像卧槽那个样子。那如果你整个 host 你自己的那个 content delivery 的 platform， 包括你的文章都是在网站上 deliver 的话，你就可以把这些必有的 information 就是 embed 进去。比如说我这篇文章我提到了什么法案，我提到了哪一个议员，我就可以马上把他的info card 直接 embed 进去，那这就是很好的 integration 的 UI 跟 UX 互动，这会比较 for general public， 会去使用它。但是如果你现在就是一个 tool 的话，感觉就是会比较偏向很特定用途的 educator 或是 researcher 才会去使用它。OK， 这是我简单回答。那刚刚第三个问题，我可以稍微再补充一下，就是说偏蓝偏绿，这完全只是台湾人自己在自己内部的想法而已。因为法案的通过必须，它是美国国会，所以它最后过与不过，绝对都是站在美国的立场。就是它这个法案会过，一定是对美国有利的。它绝对不是说对绿营有利我过，或是对蓝营有利我过，绝对不是这个样子。它绝对会过，就是绝对这个法案就是对美国有利的，不管共和党的 spec 或是民主党的 spec， 所以不管绿营蓝营。都可以成立拉宾团体，这个都没有问题的，就是只是说一些时空背景、一些历史因素，让绿营的拉宾团体会比较 active， 那这个也是可以理解的啊，就很多中间的过程。那这对你们要换成组织也没有什么影响？不会，我们没有影响，因为你看我们是 under ACT 的，就是其实 ACT 的精神，他们是美国人的团体啊，他们是美国人的团体，他们是去 educate American。台湾也是，就是这些美国人第二代，或是甚至就是美国人，去跟他们说为什么台湾对美国重要。我们是就是完全都是站在这个角度去 promote， 去 educate， 为什么台湾对美国重要，为什么台美关系这么重要。我们不会，因为我们不是一个拉比，我们不是拉比团体，我们一直定位自己不是。我们跟FAPA有很密切的合作关系，但是因为FAPA是游说团体，他们是去推法案的，他们可以 take angle， 可以 take side。但是我们不是，我们是媒体，我们是 education， 我们是做 education， 我们是做 media， 所以我们 tech position 非常非常单纯，就是站在就是台美关系必须促进，这是对双方都有利的，多有利也有益的这个立场去做的，对，并不是说我要特地推什么法案，特地有利于哪一个political side， 这不是我们要做的事情。大概是这样。还有人有问题的吗？想补充一下，如果不是工程师的也可以来找我。设计师很需要。还有设计师也蛮需要。真有吗？接续刚才的话题，就是大顺他们正在找希望可以组成一个台湾的 team， 那就是如果大家
就是这次来都是因为观测站本身吗？还是说因为知道这是一个 dream 专案，一是因为观测站本身的被举下手，几乎都是，可是有些没有举手，哦，几乎是好，那就是因为观测站现在因为本体就还是那个网站的东西，那其实我觉得观测站接下来的挑战的确就是要如何把本体做好。那大家之前所知的观测站可能就是在脸书上的那个部分，那所以就是如果大家对观测站之后的发展有兴趣的话，然后就是欢迎就是找大顺，然后或者是GV 我们的黑客的时候还是会继续进行。那今年就是会三月、五月跟七月，然后下一次是三月七号。所以如果你对像观测站或者是其他的很多的 GV 专案有兴趣的话，都欢迎你来参加三月七号的 GV 黑客手。那我们还有非常多其他的专案都正在进行中，像是那个 Covax 或者是有 Distractory 很多很多GV 的专案。所以如果你对这样的协作有兴趣的话，都欢迎来参加这样子。请问一下，这个专案有 Slack channel 吗？你们有开？没有，其实我们有啦，只是后来是没用。没有哦，对，那要不要重新 active 一下？可以重新 active。对对对，这样你可能找工程师会容易很多。可以重新 active。附注一下，就是GV 专案，因为我们大家可能很多，例如像我们在跟观测站一起做这个专案的前期，然后因为是。其实是线上协作的模式，然后其实像 Jerry 他在 Houston， 然后我们其实都没有见面，我们都是用线上讨论专案的方式在进行的。那我们就非常使用非常多就是线上共笔，然后跟线上的聊天频道，然后我们用的聊天频道就是 Slack， 然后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先加入 GV 的 Slack， 然后其实观测站他们也有自己的一个 Slack， 所以就。你之后会贴出来吗？就大家可以去加入这样子。对，然后我们也有就是我们也有就是 GV 自己在用的，就是 GV 的共笔系统，像旁边那边就有贴链接，所以你对就是我们的一些写作的文件有兴趣的话，都可以上去看这样子。今天的就是刚刚他们分享的这些内容，我们在共笔上面，就刚刚小班在后面有帮忙大家，就是把今天内容打成共笔，所以就是我们除了录影之外，其实有一些就是比较。简单的大纲或者是今天他们讲的内容都有写在上面。那如果你们自己想要，因为那个共笔都是写作的，所以如果你自己有如果觉得有少了什么，就欢迎继续帮我们补充上去。然后这个共笔都是共享给所有人的，所以就是今天没有到现场的人也都会看到这些所有东西这样子。像刚刚提问两位，可能就是你们也可以自己上去，然后把题目就是你们问的问题或他们的答案都可以补上去，这样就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今天我们 Q&A 的部分做了哪些事情，这样子。好，那我们就今天就差不多是这样，那就是结束的时候就麻烦如果我们今天就是基本上场地会到九点，所以如果大家还有问题的话，就是他们在这边，然后。就是要麻烦，如果你有带饮料或是什么东西食物进来的话，要麻烦帮我们就是带出去丢这样子。对，那就是谢谢大家。嗯。谢谢 Jerry， 那我们就拜拜。Jerry 现在那边是早上七点钟，他早上五点就要下班。6:08，对，所以可以去吃早餐了。因为我没有睡觉，我其实整夜没有睡，因为我睡就醒过来了，所以大家吃完早餐可以去睡了。好，谢谢 Jerry， 拜拜。OK， 拜拜。再见。等一下。